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24首鹿柴王威空山不见人但闻人语响返景入深林复照青台上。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25首竹里馆王维独坐幽篁里堂琴复长啸深林仍不知明月来相照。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26首送别王维山中相送吧日暮烟再飞春草明年绿王孙归不归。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27首相思王维红豆生南国春来发几枝愿君多采撷此物最相思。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28首杂诗王维君自故乡来应知故乡事来日依床前寒梅著花未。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29首送崔九飞笛归山声犬去须尽秋鹤美魔雪武陵人暂游桃源里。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Nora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美国2012年10月唐诗三百首第五卷第230首终南万雨雪竹涌终南阴岭秀积雪浮云端林表明霁色城中真墨寒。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王明龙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
三百首，第五卷，第231首，宿建德江，孟浩然。移舟泊烟竹，日暮客愁新。野旷天地疏，江清月近人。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勿须虚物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波士顿，2012年11月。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2首。春晓，孟浩然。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勿须虚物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3首，静夜思，李白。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4首，五言绝句，李白，怨晴。美人卷珠帘，身作蹙蛾眉。但见泪痕湿，不知心恨谁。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5首，五言绝句，杜甫。八阵图，功盖三分国，名成八阵图。江流石不转，遗恨失吞吴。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勿须虚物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6首，《登鹳雀楼》，王之涣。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7首，五言绝句，刘长卿，宋灵彻。苍苍竹林寺，杳杳钟声晚。荷笠带斜阳，青山独归远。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38首，五言绝句，
刘长卿，弹琴。零零七弦上，静听松风寒，古调随自爱，今人多不弹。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五言绝句，刘长卿，宋上人。孤云将野鹤，岂向人间住？莫买沃洲山，时人已知处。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0首，五言绝句，韦应物。秋夜寄秋园外，怀君属秋夜，散步咏凉天。空山松子落，幽人应未眠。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1首，五言绝句，李端，听筝。明筝今宿住，宿守御房前。欲得周郎顾，时时勿拂弦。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2首，五言绝句，王建。新嫁娘，三日入厨下，洗手做羹汤。未因姑时性，先前小姑长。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3首，五言绝句，全德语。玉台体。昨夜裙带解，今朝席子飞。铅华不可弃，莫是搞珍归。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雾虚虚雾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4首，江雪，柳宗元。千山鸟飞绝，万径人踪灭。孤舟蓑笠翁，独钓寒江雪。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5首，五言绝句，元稹。行宫。寥落古行宫，宫花寂寞红。白头宫女在，闲坐说玄宗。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6首，五言绝句，白居易。问刘十九，绿蚁新醅酒，红泥小火炉。晚来天欲雪，能饮一杯无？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7首，五言绝句，张祜。何满子。故国三千里，深宫20年。一生何满子，双泪落君前。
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8首《五言绝句》，李商隐，登游乐园。向晚意不适，驱车登古原。夕阳无限好，只是近黄昏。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49首《五言绝句》，贾岛。寻隐者不遇，松下问童子，言师采药去，只在此山中，云深不知处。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0首《渡汉江》，李萍。岭外莺书绝，经冬复历春。竞相情更怯，不敢问来人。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1首《春怨》，金昌租。打起黄莺儿，莫教枝上啼。啼时惊妾梦，不得到辽西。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2首《五言绝句》，西鄙人。歌书歌，北斗七星高，歌书夜带刀，至今窥牧马，不敢过临洮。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3首《乐府》，崔颢。长干行二首之一。君家何处住？妾住在横塘。停船暂借问，或恐是同乡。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4首《长干行二首之二》。崔颢。嘉陵九江水，来去九江侧。同是长干人，声小不相识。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5首《玉阶怨》，李白。玉阶生白露，夜久青罗袜。鹊下水晶帘，玲珑望秋月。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6首《乐府》，卢纶。塞下曲四首之一。旧陵金蒲姑，燕尾绣茅庐。独立阳心令，千吟共一呼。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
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7首，塞下曲四首之二，卢纶。林暗草惊风，将军夜引弓。平明寻白羽，没在石棱中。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8首，塞下曲四首之三，卢纶。月黑雁飞高，单于夜遁逃。欲将轻骑逐，大雪满弓刀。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59首，塞下曲四首之四，卢纶。野木遮琼岩，羌戎贺劳旋。岁合金甲舞，擂鼓动山川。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0首，江南曲，李益。驾得瞿塘甲，朝朝误妾期。早知朝有幸，驾驭弄潮儿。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1首，回乡偶书，贺知章。少小离家老大回，乡音无改鬓毛衰。儿童相见不相识，笑问客从何处来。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2首，桃花溪，张旭。隐隐飞桥隔野烟，石矶西畔问渔船。桃花尽日随流水，洞在清溪何处边。完LibriVox 的录音归公众所拥有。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3首，九月九日忆山东兄弟，王维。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佳节倍思亲。遥知兄弟登高处，遍插茱萸少一人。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4首，芙蓉楼送辛渐，王昌龄。寒雨连江夜入吴，平明送客楚山孤。洛阳亲友如相问，一片冰心在玉壶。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5首，归怨，王昌龄。
闺中少妇不知愁，春日凝妆上翠楼。忽见陌头杨柳色，悔教夫婿觅封侯。完。LibriVox 的录音归大众所拥有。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6首，春宫曲，王昌龄。昨夜风开露井桃，未央前殿月轮高。平阳歌舞新承宠，帘外春寒刺锦袍。完。LibriVox 的录音归公众所拥有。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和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7首，凉州词，王翰。葡萄美酒夜光杯，欲饮琵琶马上催。醉卧沙场君莫笑，古来征战几人回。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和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8首，送孟浩然之广陵，李白。故人西辞黄鹤楼，烟花三月下扬州。孤帆远影碧空尽，唯见长江天际流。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69首，下江陵，李白。朝辞白帝彩云间，千里江陵一日还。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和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0首，逢入京使岑参。故园东望路漫漫，双袖龙钟泪不干。马上相逢无纸笔，凭君传语报平安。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1首，七言绝句，杜甫。江南逢李龟年，岐王宅里寻常见，崔九堂前几度闻。正是江南好风景，落花时节又逢君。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2首，七言绝句，韦应物。徐州西涧，独怜幽草涧边生，上有黄鹂深树鸣。春潮带雨晚来急，野渡无人舟自横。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3首，七言绝句，张继。枫桥夜泊，月落乌啼霜满天。江枫渔火对愁眠，姑苏城外寒山寺，夜半钟声到客船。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4首，七言绝句，
韩红，寒食。春城无处不飞花，寒食东风御柳霞。日暮汉宫传蜡烛，轻烟散入武侯家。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5首，七言绝句，刘方平，《月夜》。更生月色半人家，北斗阑干南斗斜。今夜偏知春气暖，重生心透绿窗纱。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6首，七言绝句，刘方平，《春怨》。纱窗日落见黄昏，金屋无人见泪痕。寂寞空庭春欲晚，梨花满地不开门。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7首，七言绝句，柳中庸，《征人怨》。岁岁金河复玉关，朝朝马策与刀环。三春白雪归青竹，万里黄河绕黑山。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8首，七言绝句，顾况，宫词。玉楼天半起笙歌，风送宫嫔笑与和。月殿影开闻夜漏，水晶帘卷浸秋荷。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79首，七言绝句，李益。夜上受降城闻笛，回乐峰前沙似雪，受降城外月如霜。不知何处吹芦管，一夜征人尽望乡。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0首，《乌衣巷》，刘禹锡。朱雀桥边野草花，乌衣巷口斜阳斜。旧时王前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1首，《春词》，刘禹锡。新妆一面下朱楼，深锁春光一院愁。行到中庭数花朵，蜻蜓飞上玉搔头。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2首，七言绝句，白居易，《后宫词》。泪湿罗巾梦不成，夜深前殿暗歌声。红颜未老恩先断，斜倚熏笼坐到明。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
第283首，七言绝句，张祜，赠内人。进门宫树月横过，媚眼唯看露宿柯。斜拔玉钗灯影畔，替开红颜救飞蛾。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4首，七言绝句，张祜，吉陵台之一。日光斜照吉陵台，红树花迎小路开。昨夜上皇新受禄，太真含笑入帘来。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5首，七言绝句，张祜，吉陵台之二。虢国夫人承主恩，平民骑马入宫门。却嫌脂粉污颜色，淡扫蛾眉朝至尊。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6首，七言绝句，张祜，题金陵渡。金陵金渡小山楼，一宿行人自可愁。潮落夜江斜月里，两三星火是瓜洲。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7首，七言绝句，朱庆余。宫词：寂寂花时闭院门，美人相并立琼轩。含情欲说宫中事，鹦鹉前头不敢言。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8首，七言绝句，朱庆余。进士上漳水部，洞房昨夜停红烛。拜小堂前拜舅姑，妆罢低声问夫婿，画眉深浅入时无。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89首，七言绝句，杜牧。江复无心登游乐园，青史有味是无能。闲爱孤云静爱僧，欲把一挥江海去，乐游原上望昭陵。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0首，七言绝句，杜牧，赤壁。折戟沉沙铁未销，自将磨洗任前朝。东风不与周郎便，铜雀春深锁二乔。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1首，泊秦淮，杜牧。烟笼寒水月笼沙，夜泊秦淮近酒家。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后庭花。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2首，寄扬州韩绰判官，杜牧。青山隐隐水迢迢，
秋尽江南草木凋。二十四桥明月夜，玉人何处教吹箫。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3首《七言绝句》，杜牧，遣怀。落魄江湖载酒行，楚腰闲戏掌中青。十年一觉扬州梦，赢得青楼薄幸名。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4首《秋夕》，杜牧。银烛秋光冷画屏，轻罗小扇扑流萤。天阶夜色凉如水，坐看牵牛织女星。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5首《七言绝句》，杜牧。赠别之一：平平袅袅十三余，豆蔻梢头二月初。春风十里扬州路，卷上珠帘总不如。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6首《赠别之二》，杜牧。多情却似总无情，微觉尊前笑不成。蜡烛有心还惜别，替人垂泪到天明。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8首《七言绝句》，李商隐。夜雨寄北，君问归期未有期，巴山夜雨涨秋池。何当共剪西窗烛，却话巴山夜雨时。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299首《七言绝句》，李商隐。寄令狐郎中。松云情树九黎居，霜里迢迢一纸笔。休问良缘旧宾客，茂陵秋雨并相如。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0首《唯有》，李商隐。唯有云屏无限娇，凤城寒尽怕春宵。无端驾得金龟婿，辜负相亲是早朝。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1首《七言绝句》，李商隐。随公。
乘兴难游不戒严，九重水醒简书寒。春风举国才公瑾，半作张泥半作帆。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2首，七言绝句，李商隐。瑶池，瑶池阿母齐窗开，黄竹歌声动地哀。八骏日行三万里，牧王何事不重来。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3首，七言绝句，李商隐。嫦娥，云母屏风烛影深，长河渐落晓星沉。嫦娥应悔偷灵药，碧海青天夜夜心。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4首，七言绝句，李商隐。贾生，宣使求贤访逐臣，贾生才调更无伦。可怜夜半虚前席，不问苍生问鬼神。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5首，七言绝句，温庭筠。遥色怨，冰潭银床梦不成，碧天如水月云清。雁声远过潇湘去，十二楼中月自明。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6首，马嵬坡，郑田。玄宗回马杨妃死，日日难忘日月星。终是圣明天子事，景阳宫景又何人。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7首，宜良，韩沃。碧栏杆外绣帘垂，星色屏风画折枝。八尺龙须方景汝，宜良天气未寒食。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8首，《金陵图》，韦庄。江雨霏霏江草齐，六朝如梦鸟空啼。无情最是台城柳，依旧烟笼十里堤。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09首。七言绝句，陈桃。陇西行，誓扫匈奴不顾身，五千雕锦丧胡尘。可怜无定河边骨，犹是深闺梦里人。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0首，七言绝句。张弼，寄人。别梦依依到谢家，小郎回河取兰霞。多情只有春庭月，犹为离人照落花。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
第311首七言绝句无名氏杂诗静寒时雨草萋萋灼麦苗风柳映啼等事有家归未得杜鹃休向耳边啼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2首渭城曲王维渭城朝雨浥轻尘客舍青青柳色新劝君更尽一杯酒西出阳关无故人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3首《乐府》王维《秋夜曲》桂魄初生秋露微青罗已薄未更衣银筝夜久殷勤弄心切空房不忍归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4首《乐府》王昌龄《长信院》凤肘平明金殿开且将团扇共徘徊欲言不及寒鸦色犹待朝阳日影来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5首《出塞》王昌龄秦时明月汉时关万里长征人未还但使龙城飞将在不教胡马度阴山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6首《出塞》王之涣黄河远上白云间一片孤城万仞山羌笛何须怨杨柳春风不度玉门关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7首《乐府》李白《清平调之一》云想衣裳花想容春风拂槛露华浓若非群玉山头见，会向瑶台月下逢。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8首《乐府》李白《清平调之二》。一枝红艳露凝香，云雨巫山枉断肠。借问汉宫谁得似可怜飞燕倚新妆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19首清平调之三李白名花倾国两相欢常得君王带笑看解释春风无限恨沈香亭北倚阑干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这是 Iris 为 LibriVox.org 所提供的录音唐诗三百首卷五第320首乐府杜秋娘金缕衣劝君莫惜金缕衣劝君惜取少年时
花开堪折直须折，莫待无花空折枝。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